飘飘，北风萧萧，天地一片苍茫。人是野兽，当我还是个孩子的时候，这个世界对我来说是如此纯洁。我曾经以为每一个想法和行动都是出于良好的意愿，哈哈哈。但是当我看到这个世界的真实面目时，人间的罪恶深陷了一个地狱。我意识到没有理由试图说服自己我们的生活充实而正义。按照宏伟的计划，我想您可以说我对公正世界的初衷不知情，但是现在一切都变了。梅花开过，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，看见春天走向你我。